要说你那位老师，他还真是宠着你。你在监牢狱的对门搭建窝棚，守着监牢里的犯人，这种不可思议的事情，他也能答应你。要我说，这位赵大人，他不是一见到你就昏了头，就一定是别有用心。又惹我不是？他是我老师，还能有什么用心？我想，十有八九不是什么好心。报！这老汉不行了，这老家伙根本就不经动，他本就是有病，这下完了！哎呀，怕什么？这人不缺人，再挑一个犯人接着报警不就完了？哎，走开吧，走开吧，这儿没什么可看的。你不是说你不要见他吗？你管不着。大哥跟老头不行了！你说这老家伙怎么这么不经动啊？真是！哎，还放着，我还好呢嘛。是啊，怎么还好呢？哎呀！看看死了没有？不行了，抬走。是。哎，牢头大哥，哎，他这活儿我接手，您看行吗？你成吗？我卯时到，报平安。您看行吗？不成。哎，牢头大哥，您就让我夫君做吧。钱二奶奶，不是我不给你面子，那天我不是跟你说过，赵大人不许钱二爷跟外头那个丫头会面。今日钱二爷要求这鸡拓爆羹的活计，这不是明摆着吗？再说了，你就不怕你家相公被外头那个姑娘给勾搭跑了？反正二奶奶这事儿你可得想清楚了。总不比坐大牢更可怕。钱二奶奶，我还是不能答应。他想鸡拓爆羹，是京堂大人，让他做去吧。这鸡拓爆羹每日3班，不知大人想让他做哪一班？御街上何时行人最多？那总是在太阳快要落山的时候，周围各色商铺、赌场妓馆的人们，回家的回家，游玩的游玩，都要通过御街。就安排他在那个时辰做功夫。遵命。哎，派人跟着他，不准他跟林姑娘有任何接触。是。卑职告退。京堂大人又在运筹帷幄了。本京堂的耐性也是有限的，看来秦二爷危险了。他让本京堂得不到林姑娘的心，他早就该死了。秦二爷死了，这林姑娘的心就会拐个弯儿，溜达到大人这边。我允准他鸡拓爆羹，就是要让萍萍亲眼看到他心上人的死。而在他处于最危险的时刻，本京堂却不畏艰险救了他的命。大人要扮救美的英雄，美女爱英雄，不都是这样吗？说是说，大人亲自出场演出，刀枪无眼，这火候要拿捏的恰到好处，恐怕也不容易啊。
强盗和英雄都是本经堂亲自遣派，如何拿捏好火候，还不是本经堂说了算？你就等着看好戏吧。宝琴，来时咱们是看到的，御街上人来车往的，你一边爆更，也要看着路，别给车撞着了。你就放心吧。薛姐姐，你明知我出去做什么，你不生我的气吧？我自然是生气的。那我就不去了。行了，就让你去见个面。你整天闹腾，我可受不了你。今日轮到你去闹腾他，我在这儿给你们烧高香。我就知道，天底下只有你对我最好。你赶紧住口！这话让你林妹妹听到了，至少又要闹腾半个月，可不许再说了。你让我省点心吧。好，我不说了。那你等我回来。琴儿啊，小心！宝琴，薛姐姐，一定要帮我好生照料父亲。瞧你，这个还用你嘱咐吗？牢头大哥，麻烦你开门，我要去爆更了。父亲，父亲，君儿，琴儿怎么了？其实我也是猜想，宝琴她从没有听您对她说过这么温馨的话，她心里头感动极了，却不知如何表示她的心情。刚才儿媳看到她哭了。这人呐，难道得进了大狱，才知晓自己真正忽略了什么？都说是女人头发长见识短，男子汉大丈夫顶天立地，我看不然。吴君啊，我们赵家对不起你啊！父亲何出此言？你的心胸广啊，孩子，说句实话，你是在赵家大难临头的时候过的门，过了门就跳大梁，备受磨难，如今又身陷牢狱，宝琴的心还放不下嫔嫔。难得你如此明大义、有担当，一点儿不计较。为父心中明白，你不容易，太不容易。告诉我，心里委屈吗？说不委屈，那是假话。可进了一家门，就是一家人。宝琴是有痴情，可这痴情透着10分的真，这就是他的本性。媳妇儿，又是自幼就知他、识他、懂他，还能怎么拧着他？人家说，夫妻本是同林鸟，大难来时各自飞。这就是透着假，透着虚，透着俗。我宁愿宝琴他永远就认着这真，也不愿我身边有片刻的假。所以，我心里是有苦，可精气神儿还是透着爽，含着甜。
父亲大人放心，我永远是赵家的媳妇儿，宝琴的人。难得呀，难得闺中的娇娃，却有经国之妻，是我赵家的运气，宝琴的福气。父亲，您千万不要激动，身子要紧。您放心，老天有眼，总会好起来的。有时到，报平安。哎，钱二爷，爆更的道在那边，快走！好，快，好，快啊！有时到，报平安。宝琴，是宝琴。时到，哎，平安。宝琴，做什么？你们是谁？让开！禀林姑娘，我等奉京堂大人之命前来保护林姑娘。哪个要你们保护？有时闪开！到，报平安。对不住林姑娘，京堂大人的命令，但凡有丝毫危险，便不能让林姑娘随意走动。哪来的什么危险？快闪开！林姑娘，林姑娘，小的不敢拦着林姑娘。此时的雨街人来车往，各有图谋，乃是最危险的时辰，还请林姑娘留步。放肆！报平安。宝琴，林姑娘，林姑娘，姑娘，宝琴，宝琴，妹妹，林妹妹，哎，干什么去？宝琴，林妹妹，宝琴，儿子，哎，爆更的道在那边。宝琴，宝琴。宝琴，快走，快，快啊！嫔嫔，别哭了，把你要跟宝琴说的话写下来。你老师派人拦着你，不让你跟宝琴相会，可他们不会拦我。你把要说的话写下来，我给你传递过去，再给他些笔墨，让他也把要说的写给你。我每天写的都是我要跟他说的话。你们俩拿着这些条幅和斗方。
施主留步，凭您明日再来。住持慢走，恕不远送。虚实道，报平安。虚实道，报平安。条幅和斗方都给我。虚实道，你们两个拦住那2个狱卒。是。干什么呢你？干什么呢？干啥呀？宝琴，你听我说，拿着我给你的东西，明日你外出报更时，我还在御街等你，与你交换。没事吧？啊，来，没事。对不住了，没事。啊，钱二爷，走吧，走吧，赶紧走，走，快点。都勘察清楚了。是，目标出现时，御街人来人往，正好下手。不过一旦当机戒血，行者恐慌，胡乱奔跑，小的却也不好脱身呢。你思虑得很是缜密，可你放心，明日一旦乱起来，本经堂派去的人也就到了。京堂大人，认识一下。明日他将与你接应，现场一乱，他带着大理寺捕快也就到了，清理现场，掩护你脱身。事情办完了，本经堂重重有赏。下去吧。多谢京堂大人关照。关照。关照。明日刺杀现场，该如何关照他？你要做的天衣无缝。遵命。回来了，冷吧？看看你身上都是血。这号衣里装了什么？鼓鼓囊囊的。如何会有这些东西啊？我想去见林妹妹，可是狱卒拦着。林妹妹那边也有赵石飞派去的人拦着。祁玉姐就想了个法子，把林妹妹写的这些条幅斗方偷偷的塞给我。哎，快帮我粘墙上，我好回纸给林妹妹。这可奇了，自家相公跟外家小姐互通款曲，倒要自家妻室来做帮手。你呀，把我当成什么人了？这我真没想到，对不起啊，是我考虑不周，伤了你的心，我该打。哎，果真除了林妹妹，没有跟别的女人勾连着？没有，你是知道的。我出去打更的时候，后头有狱卒跟着，哪里有什么别的女人勾连着？
也是，你这个样子比乞丐还惨，哪里会有什么小姐看得上你？就算是做丫鬟的，恐怕也不会稀罕你这个过去风光无限的秦二爷。你也就剩下这么一个林妹妹，不管你变成什么样子，她都会铁了心的贴着你。罢了，不跟你计较这个了。薛姐姐，薛姐姐的胸怀，天一样阔，海一样宽。少来！你不是要回旨给你林妹妹吗？还不赶紧着！红绡帐里，公子多情，黄土陇中，女儿薄命。这个平儿，何其哀怨乃尔！这不是林妹妹写的，而是我当年写给死去的晴雯的。这可奇了，林妹妹为何把你写的话返还给你啊？当时我得知晴雯死了，很伤心，就为晴雯写了一篇《芙蓉蕾》来悼念她。其中一句就是“红绡帐里，公子多情，黄土陇中，女儿薄命”。林妹妹看到之后，说“红绡帐里”4字，未免有些太熟烂了，就帮我改了。改得什么？改为“茜纱窗下”。还真是改得好。来，我给你研墨，你把林妹妹改过的那副对联写下来。为何要回林妹妹改过的这一联？你没看出来吗？她是在考你。你是否还记得她跟你在一起时说过的话，写过的条幅或斗方？这是让你记着她对你的思念何其深远。那么你呢？是不是个薄情寡义的，把以往的交情全都忘怀了？没有，我没忘，我全都记得。那你还不快写下来？哦。茜纱窗下，我本无缘；黄土陇中，清河薄命。红绡帐里，公子多情，黄土陇中，女儿薄命。无论是哪一联，都道尽女儿哀伤的心事。花谢花飞，飞满天。这是妹妹《葬花词》里面的首句，这里却没有对句啊！准是妹妹在考我，看我记不记得她写的诗。是她的心事，写吧，写下来，明日请你齐姐姐传递给她。红绡香断有谁怜？冷雨敲窗，被未问。半为连春，半恼春。愿侬斜下生双翼，随花飞到天尽头。至本节来还节去，一抔净土掩风流。我今日才知晓，林妹妹有多么的爱干净。可能容得下她的那么干净的世界，她又哪里去找寻呢？
有时到，报平安。有时到，报平安。师傅，你看，宝琴有杀手！秦哥哥，闪开！闪开！放开秦哥哥。启玉姐，快看，快看，快走！秦哥哥，妹妹，宝琴，妹妹。宝琴，好了，快进草庐。宝琴，快跟我来。宝琴，闪开！闪开！把人都给围起来，前人回避。快点！京堂大人到。收手吧。拿下！是。大人，刺客已就地正法，清理现场，迎接京堂大人。遵命。京堂大人，祁煜师傅身边的人真是好身手啊！不敢当，贫尼孤身在外，不过求个自保，不料扰了京堂大人早有预备的部署，还望大人原谅。早有预备？啊不，我也就是赶上。这刺客不知道来自何方，真是极为可恶。人呢？京堂大人，不知道可曾伤着秦二爷，惊着了林姑娘？未曾惊扰。妹妹留步，等明日打更时，我再与你相会。秦哥哥保重，
我会在这里守着，始终等你出来。赵宝琴，都是你惹出来的祸，快去爆更！哦，我哎呀！哪个让秦二爷鸡头爆更？他现在是皇上钦点的囚犯，一旦出了事情，皇上向本官要人，你担当得起吗？卑职该死，卑职该死。不过秦二爷，你还真是福大命大造化大，也不知道你得罪了哪个，弄出个刺客来刺杀你。哼，若不是祁煜师傅先来了一步，你恐怕还真是危乎待哉了。是啊，多谢祁姐姐。不过往后啊，你可不能再这么一惊一乍的，简直吓死人了。所以鸡拓爆更的事情，以后就不劳秦二爷了。啊，那我岂不是见不到我林妹妹了？来人呐，在，秦哥哥，将犯人押入大牢。是。走，哎，快走！慢着，慢着，快走，快点！林妹妹，你放心，我会跟牢头大哥说，明日还让我鸡拓爆更，你等着我呀！等着我呀！走，快点，等着我！走，林妹妹，你等着我呀！林姑娘，你看，这天是越来越冷了。姑娘守在这里，需要什么物件儿，尽管跟老师我说。多谢老师关心，有祁姐姐时时关照着，一切都好，什么都不缺，请老师放心。啊，好，那就好，那就好。那老师我就先走了。京堂大人回府，大轿伺候。起轿。快看看，快看什么？哎呦，这是捡的什么呀？哎呀，快看呐，是条幅斗吗？上头都是情话。茜纱窗下，我本无缘。黄土隆中，清河薄命。这么美的哈。站住！施主，烦请通禀云翠庵住持拜谒称贝勒爷。请住持师傅进去吧。是。请师傅一步。姐姐，坐。上茶。枕霞妹子，我今日不是来品茶的。是，我知道，我这里的茶也比不得云翠庵。我已通禀贝勒爷，他这就来。那妹妹为何要这样做？我只是想让祁姐姐知道，那天赵府卷口发卖，二哥哥原是拿着它到崇文门去买人，我给拦下了，因为我知道祁姐姐和琛贝勒爷都舍不得他。物是人非，枕霞妹妹多此一举了。霞儿，谁来了？琛贝勒爷，贫尼叨扰了。祁煜，您这说的什么话？我只是没有想到。贝勒爷，祁姐姐，
那你们就慢慢聊，我还有事。翠缕，你在这儿伺候着。是，妹妹请便。这个枕匣，他竟然把这个给拿出来了。贝勒爷平常不用它。用？不用。我就是偶尔拿出来看一看。我曾用它招待过宝琴一次，所以这2只绿玉斗已不再专属于你我。日后用与不用，悉听尊便。你真的这么想？是。今日若不是枕匣拿它出来，我早就忘怀了。我今日来不是为了他，若为了他，我也不会来。我是为了宝琴。钱二爷他出事了，险些出了大事。我若猜想的不错，那人面兽心的大理寺金堂赵石飞，他一定要杀了宝琴。杀钱二爷？为什么？查抄赵府之前，赵石飞死了夫人。我想，有件事恐怕贝勒爷还不知道。林姑娘少时曾是赵石飞的私塾弟子，也正因为有了这场查抄，师生相隔几年后再次见面。我亲眼看到，赵石飞对林姑娘百般关照，百依百顺。后来我终于明白，他是要把林姑娘纳为他的继室。林姑娘是绝对不会答应他的。起初，赵石飞没想到林姑娘会拒绝他，以为他只要把功夫下到了，总有一天会如愿以偿。直到宝琴入狱，林姑娘见要赵石飞答应她，在监狱的门外搭建草庐，守候着在狱中被监禁的宝琴。赵石飞这才明白，宝琴与嫔嫔竟是一对生死冤家，无论是否婚嫁，总要终生厮守。我想，赵石飞因此而起了杀心，宝琴不死，他便得不到林姑娘。难道他果真动手了？就在昨日，赵石飞收买了杀手，在狱街公然行刺，见一时未能得逞，立即将杀手除掉，以灭其口。所有情形都是我亲眼所见。我认定赵石飞为达目的，绝不会善罢甘休的。所以，虽说不愿叨扰贝勒爷，还是冒昧前来，赶请贝勒爷出手救援。你千万不要这么说。赵石飞这个卑鄙小人竟然敢如此！这救援是一定要救援的，可是我现在还在软禁之中。什么？你给软禁了？我想一想，你容我想一想。恐怕还要请你帮我一个忙。你说。你来的时候，可见我王府前两边的大街全都是镖局。是。其中有一家叫威武镖局，你去那儿见镖局的掌柜胡掌门。胡掌门。这是我的腰牌，你拿给他看，让他无论如何见我一面。就这些？就这些了，剩下的事情交给我来办。我只问一句，你要如何办？既要把人救出来，又不能拖泥带水，只能硬碰硬。硬碰硬？如何碰？劫狱。